向记者透露，这个明年在狮城举行的非一般演唱会，他或许会群众要求穿裙子上台献唱。那就是我只希望我们能够借着这个演唱会感受一下那里有什么不同，但是你们不要太期望我会有穿什么暴露的衣服，这个会让你们非常失望。但是衣服上我觉得会是一个很炫的东西，到底有什么炫呢我也不知道，因为现在服装还在设计。虽然几位天王天后都先后在新加坡举行过演唱会，不过对潘美辰来说并没有造成太大的压力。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特色专长，我想尽量发挥自己的信心跟专长是最重要的，我想把自己做出最好的一面给大家看，那是我必须要做的，我不会介意别人是什么样子，我只知道我要把我自己最好的带给大家。于明年1月5号在新加坡海港剧院举行的潘美辰非一般演唱会的特别嘉宾是新加坡歌手叶良俊。潘美辰这趟到新加坡也举行了签名会，排队等候的歌迷众多，有些还是自费而来的台湾歌迷。最近他的形象改变很多，有穿高跟鞋啊，然后做也比较温柔的打扮，我是相当喜欢，因为我觉得怎么样，他就是要做他最美，把他最酷、最帅、最美呈现给我们，所以我想他做样的这样打扮，应该是考虑到我们的心情。那至于我自己本身的打扮，我想他这样做是他有他自己的个性，我也希望说学他，我可以把我自己的个性展现在我的服装上，然后发挥淋漓尽致这样子。因为他的全部的一切都很吸引我啊，他的外表很美丽啊，然后又很有才华啊，个性又好啊，又很坚强啊，然后我想如果说就算他改变形象，穿裙子也好，穿高跟鞋也好，只要他敢穿我就敢看咯。偶像一出现，现场立刻引起了一阵骚动。虽然等候签名的歌迷朋友很多，但潘美辰却没有因此而在比划上偷工减料。我签名我觉得没有必要，因为很多人签名，所以我要简单去比划，那个觉得没有诚意。我觉得我还是用我的写的字写得很复杂的方法去跟大家签名， 跟大家去签名，我想还是一样做我自己，我不会因为想省时间吧。歌迷的热情直到场面差点失控，潘美辰在签名会上只逗留了大约半小时，便在保安人员的协助下匆匆离去，留下了一群苦候多时而又拿不到签名的失望歌迷。